那就好。杨木泽，你到底想说什么、嗯？我给你发了首歌，你听一听。

为何总留有这种暧昧的迷离？曾经多少个牵肠拉扯不舍，夜晚到现在热情吞成末路的感叹。何必拿真心与寂寞去纠缠、啊？你几岁了？几月份的？成年人的思维模式。 打追打，闹别闹，但是不准不回家，懂吗？我的天哪、啊！失败了。 之前你问我有没有什么人的习惯，活在了我的身边。上。你说没有啊？当时是没有，现在我想告诉你，我在学着吃榴莲，学着做汤的潮州方言，我习惯了你的口味，我记着你说的。

我是医生，更是军人，我有勇气承受一切的真相。我相信，谢谢米家叔。 可是梁木泽，答应我，千万别给我抢救你的机会，好吗？我答应你，一定不会的。你会一直在这儿照顾小雪吗？等小雪的妈妈来，我就走。以防之前。 我们还能见几次？走、啊，不知道。我心去、啊、动瞬间 我有事儿。你怎么了？我，我跟梁木泽确认关系了。啊？我知道这有点突然。我爸也还没有同意，可是我就是……我明白，我们都选择了一条不容易走的路。可谁说难走一定是错的？也许只是因为大家都害怕。 而我们恰恰是胆子大的少数人吧，嗯。